万万没想到，眼前这个男人只因非常羡慕美国的生活，居然把中国的房子和车子都卖了，铁了心要去自由国。即使面对签证被拒绝的情况，男子也不惜偷渡到墨西哥边境，然后翻围墙去了美国。这时有网友好心劝他现在去领事馆还有机会回来，可不料男子非但不领情，还反手撕掉了护照，斩断了所有退路。接着他开始嘲讽网友，你们就是嫉妒我要成为美国人了。随后他开始炫耀起了手中的甜甜圈，感慨自由国的甜甜圈都是这么美味，空气都是新鲜的，要是自己在这里奋斗上几个月，很快就能住上大 house， 开上豪车了。然而到了第二天，男子发现自己没有合法身份，是黑户，而且自己还不会说英语，和自由人正常交流都做不到，去餐厅当黑工刷盘子都没人要。更好笑的是，他晚上没地方住，只能在街头上睡觉，仅剩的钱还被流浪汉给抢走了。接下来的日子都要靠翻垃圾桶吃别人的剩菜为生。由于垃圾桶过于卫生，男子没过2天半就生病了，奈何自己没钱去医院，只能找黑帮借高利贷，看完病用剩下的钱买了一辆2手车，准备咸鱼翻身。可没想到他开着这辆破车去送快递时，不小心撞了别人的车，对方发现他是黑户，立马要价1万刀了，不然就叫佛波勒把他给抓起来。这下男子直接吓傻了，自己好不容易来到了自由国，要是被抓了一切都完了。走投无路的他只好把刚买的车给卖了来还上这笔费用。而为了还之前借的高利贷，他还跑去了医药公司当小白鼠试药，如今满脸坑坑洼洼，脸上的笑容也逐渐消失了。不仅如此，还有这个叫杨淑萍的牧羊犬，为了一张绿卡真的是脸都不要了。 The moment I inhaled, I felt free. 为了能留在自由国，还不惜诋毁我们国家。 No more fog on my glasses. No more difficult breathing. No more suppression. Every breath was a delight. 随后还拿国产手机发布了不想回国的蜜汁言论。在拿到绿卡后，他更是连夜改名，开始幻想着自己以后在自由国的幸福生活。可他没想到自己的这顿跪舔操作却引来了美国人的鄙视，再加上他自身能力不够，品行不端，没有一家公司愿意招聘他。穷途末路的他最终只能回到自己当初看不起的祖国，国内的企业自然是不会收留这种舔狗。现在的他只能在家里蹲啃老。咱就是说，真的很好奇这群人是不是跪久了真的就站不起来了。有位网友先是发了一段国内南雁湖公园的视频，流量平平，但随后他就来了一手反向操作，把定位改成了美国的一处公园，流量直接翻倍，还调出来了一堆牧羊犬。国外的公园氛围真好，不像国内脏乱差，自由的感觉，好羡慕他们。以前我会骂，现在我觉醒了。这顿操作直接把我们给笑不活了。随后共青团直接反讽道，再美的风景也需要坐标定义。舔狗们看到这则消息，立刻就把自己的评论给删除了。好一个电子舔狗哭错坟的迷惑操作。注意看，眼前这个演了一辈子小日子过得不错的大佐专业户，竟然是一名真正的中国人。这是我人生当中演的第75个八格亚路，今年的第2个八格亚路。皆さんこんにちは。网友看到这里面是瞬间憋不住了，并且表示我一直把你当日产，你既然是国产。另一位网友直接建议严查祖上18代，由于常年演绎反派角色，大哥也是十分头疼，于是导演立马给安排了一个正面角色。网友却总担心他会叛变。八嘎，演了一辈子的鬼子，今天我终于要杀鬼子了。看到这里，爱整活的网友便说道：第1集打鬼子，第2季叛变，第3集8个牙路。就当我以为这已经是大佐天花板人物时，却没想下面这位学日语的小伙一开口，就让我快100岁的奶奶直接口吐芬芳。わかった。わかった。わからなかった。わかった。わかったらわかった。わからなかった。わからなかったと言わなかったらわかったかわからなかったかわからないじゃない。マジで。わかった。わかったって言ってんだろ。なんか言えばわかる。いつもあれうるさくて。わかった。わからなかった。わかったらわかった。わからなかった。わからなかった言わなかった。わかったかわからなかったかわからないじゃない。あ、わかんないのはそっちだろ。わかった。好家伙，让你模仿但没让你超越。但最离谱的还得是下面这个小哥，只因女友嫌他太粗鲁，并且听网友说到一说日语就会变温柔，而想成为温柔男人的他，便迫不及待地直接尝试了起来。もしもし。もしもし。こんにちは。こんにちは。すみません。すまんねこの野郎。大丈夫ですか？大丈夫だろうかこの野郎。本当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聞くねえのかありがとうなこら。眼前这位手拿稻穗的袁爷爷，很多人看了都以为是袁老本人，但其实这是一尊蜡像，而这尊蜡像正是出自这位被称为在世女娲的周雪蓉之手。因为太想念外婆，周雪蓉不惜花费数月时间亲自打造一个外婆2号。每次动手制作外婆蜡像时，周雪蓉都会忍不住落泪，一想到外婆将自己从小带大，一直陪伴着她，周雪蓉更是下定决心要将这尊蜡像雕刻到极致。她复原的外婆精细到每一寸肌肤，每一条皱纹血管，每一个老年斑，甚至神态、眼神、气息都是1:1还原。
仿佛外婆此刻就在为自己缝着鞋子。对周雪蓉而言，这尊蜡像不仅仅是艺术品，更是代表她对外婆深深的思念和感恩。在1999年，周雪蓉偶然间接触到蜡像艺术，她顿时就对这门艺术产生了兴趣。可当时国内做蜡像艺术的人寥寥无几，周雪蓉只能自己边摸索边学习。而她这一坚持就是20多年，她失败了上千次，可她每次都会重拾信心，从头再来。从一人单打独斗到拥有50多人的团队，周雪蓉和团队成员前后一共创作了600多件作品，不但让中国蜡像闻名全球，还让世界闻名的杜莎夫人蜡像馆老总多次前来拜访。其中袁爷爷的蜡像最让周雪蓉记忆深刻，袁老手拿稻穗的动作、表情，甚至眼睛的神态、毛孔、皱纹、发丝都是做到了极致还原。当时袁爷爷本人看了，也表示十分震惊，同时还对周雪蓉千叮万嘱。叫做创世界一流的蜡像技术，好不好？好。周雪蓉老师的作品中几乎没有流量明星，而是将时代人物、普通农民、生活场景作为她的创作素材。周雪蓉老师一心只想将这种有温度的艺术传递下去，打造出属于我们中国的蜡像馆。如果有一次制作蜡像的机会，你们最想为谁做一尊蜡像呢？现在的小孩哥为偷玩手机与父母斗智斗勇，那场面究竟能有多搞笑？当父亲偷偷摸摸抓孩子写作业，会听声辨位的小孩哥反应有多快？救救我！救救我！救救我！当枪响起的那一刻，小孩哥估计已经汗流浃背了吧？雪场如战场，有点枪声也正常。只是这孩子用的7.62的笔芯吧。还有眼尖的网友发现箱子和水壶的摆放也是相当有讲究的。如果说上面这位小孩哥会熟练的使用听声辨位，那么下面这位的反侦查能力就不太行了，当场吓出了表情包。好家伙，这不就是小时候的自己吗？所以有时候你的队友突然挂机了，不要轻骂他，因为你不知道他正在经历什么。比如下面这只猴王。在父母斗智斗勇的过程中，他们不仅掌握听声辨位，还有1秒入睡，更有甚者，当场化身为超级特工，诠释了什么叫临危不乱。来了！好家伙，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小孩哥溢出屏幕的求生欲。注意看，这名小姐姐明明长相甜美可爱，却粉丝调侃身材像男人，更是由于拔罐师傅的贴心气到破防，直播当场大哭。起因是名叫做王在的美女主播出门拔罐时，一不小心睡着了。可离谱的是，本应该出现在后背的拔罐印却出现在了胸前。拔罐师傅也小姐姐醒来后才发现自己没认出正反面，于是决定把前2个拔罐送给小姐姐。可这一波操作下来，却让小姐姐感到更委屈了，立刻在直播间和粉丝诉苦。好不容易发泄完情绪，小姐姐躺下休息了。这时一名新粉丝进入直播间发出质问，谁知道为什么主播要趴在这里？这也让刚缓和过来小姐姐再次破防。好丢脸啊！可把爱整活的网友们坏了，纷纷开始调侃小姐姐。我真以为她在弯腰捡东西，说真的，趴着比躺更像正面。小姐姐在网友集体炮轰后，那可谓是更不服了，于是穿一件显身材的衣服证明自己。这怎么会有人分不出来呀？我怎么可能呢？不可能！结果网友的一句好像根本没区别，让小姐姐彻底破防了，只能找自己可爱的小猫咪求安慰。哪知道自己的小猫仿佛也分不出正反面。踩我背上啊！你踩我胸上干嘛？最后姐姐迫于无奈只能接受这一现实，甚至还反复翻面让直播的兄弟猜正反面。如果是你能猜出来吗？臣妾做不到啊！注意看，现在的家长由于孩子考试不及格，就认为是游戏的问题，于是发表了迷惑发言，请求马云同志把游戏关闭。网友看完后也是绷不住了，马云说关我什么事？建议关闭广场舞、麻将、扑克，这下家长们肯定不愿意了，于是开始暗箱操作。有热心的张女士实名举报，直接去相关部门举报英雄联盟这个伤风败俗的游戏，并表明观点：牛头球这个英雄应该删除。原因既然是张女士看孩子玩游戏时看到牛头的 Q 能图标有点离谱，表明自家孩子才18岁，不能每天盯着这么恶心的东西。好家伙，这消息刚出来，网友可真是绷不住了，怎么这图标也不伤风败俗啊？消息传出不久，另一位家长王女士在某天晚上看到孩子在玩王者这款游戏，随后看到孩子屏幕上黄中的2级，瞬间呆住了，直接打了举报电话，并表示孩子还满18岁，怎么看这么低俗的东西，赶快删除。在老王接到举报后，也是迫于舆论的压力，立刻就修改了王中2技能图标。如果说前2位家长是为孩子身心健康也无妨，但下面这些内可就太离谱了，他们居然在镜头前纷纷下跪，
更是把矛头指向马云，请求马云关闭游戏。马云，我现在对全世界的人说我饿死你了，请求马云同志把游戏关闭。但他们不知道的是，马云早在之前演讲就说过，游戏是有好处的，但老师和家长必须负起监管责任。我觉得玩游戏对未来这是有好处，所以我只能讲，作为一个父母要担当起这个责任来，老师要担当的不是不让孩子玩游戏，而是要有节制控制。注意看，眼前这个就明明是外甥女的语文老师，可在摸底考试的时候，外甥女的语文居然只考了54分，两人吓得放学都不敢回家。还有这个清华大学的数学教授辅导了自己孙子1年的数学，结果孙子期末考试考了38分，恐怕这位清华教授这辈子都没这么无语过。咱就是说，翻车可怕，可怕的是在自己的专业领域翻车。比如这位练习2年半的消防兵小哥，在部队经常进行各种高强度爬墙爬楼训练，结果爬楼梯挑战居然被外卖小哥完胜。还有这学中医的大学生，在某次针灸练习中，仅用了3针把自己扎成了偏瘫，最后还是请了3位老中医给他扎了80多针才治好。还有这位当了5年侦察兵的小哥，在坐地铁的时候，手机和钱包被偷了，说藏在家里的私房钱还被老婆发现了。不得不说，女人在婚姻里的智商仅次于名侦探柯南，就算你是侦察兵，也得跪下来叫声师爷。还有这2位民警小哥在村里普及反诈软件，有大妈表示自己忙着掰玉米，得掰完才有空下载。为了冲业绩，民警小哥二话不说就帮大妈掰了1下午的玉米，可不料最后大妈从兜里掏出老人机，问民警小哥这要怎么操作。这屏幕我都能感受到2位小哥的绝望。不过要说最离谱的还得是消防小哥的翻车经历，比如这位乌鲁木齐的消防小哥接到电话求助，有人被困电梯里了，结果打开电梯门一看，里面全是自家的消防兄弟。可这还没完，当他们回到消防局的时候，还发现自家的后院被熊孩子点着火了。刚想坐消防车去救火，结果发现消防车昨天晚上被一个工地大哥偷偷开走了，而且这辆消防车还当成废铁卖了16000。好家伙啊，消防小哥简直就是翻车的重灾区啊！